外去，有些日本人曾经被在1960年代左右啊，日本人在海外的恶名是很糟糕的。为什么？他在外面嫖妓啊什么的，很热衷。那现在呢，应该基本好了，因为日本的社会也开放了，所以他不需要这样做了。但美国呢？美国他也曾经很，他是美国是一个清教徒国度啊，清教徒国度啊。美国现在还有清教徒，然后再来，美国上教堂呢，还80%上教堂，人家他是很信仰的。那但是呢，他懂得放松。那我们在讲这个人呢，这个老兄，这个老兄不是说他在 meditation 吗？他压力很大，大到怎样？大到他必须要他老婆是心理咨商师，他又觉得一个男人在老婆面前很丢脸。为什么呢？因为他是公家机关。领的那个死薪水，比如说假设这样30000，他老婆呢300000，因为在私人公司，而恰恰他老婆的那个公司，他老婆在专门在那个公司里头怎么样调教禽兽？他们讲禽兽就是他老婆刚好就在一只被社会盯得满头包的一个投资公司，专门做投资的。你要知道，投资就像豺狼虎豹，你知道吗？你们哪一个人买过的股票有赚过的？很少。你们的股票，豺狼族股票，大概都进到那种大公司里头去了。他怎么玩就玩赢你。台湾讲叫做法人，懂吗？他几乎就是一种法人，这一类人形成法人，你懂吗？法人就是说他是公司。公司出来大投资，那个钱都可以引动什么呢？引动这个股价的。他太太居然就在那种公司里头了，一路导引那些买卖股票的那些精英，我们讲那叫做华尔街之狼，他们真的是之狼哦。在因为华尔街之狼动辄就是几百亿，我在内湖遇到一个，他现在在卖什么呢？卖素食欧链，他曾经在华尔街哦，欧链是什么？就是那个素食的那种类似像米糕这种东西啦，哦，米猪血糕这种，但是素的，他在卖这个，我就吃他煮给我吃的这样，男生哦，帅帅的，长得清清干干净净的这样，然后呢，精神压力大到曾经快崩溃。他说他曾经在华尔街的世界第四大还第五大的投资公司里头，一天经营就是100亿美金，输赢就是这样。他说压力大到这个样子，诶，真的。所以他那个老婆真的就在辅导这一类的华尔街之狼，因为压力大会抓狂啊，撑不住这样。后来他回到内湖卖 Olen， 我看他活得很高兴，我都吃过他煮的 Olen， 而且是在什么地方卖你知道吗？铁皮屋内，连个店面都没有，这样子哦。那他妈妈也跟着一起卖，人生真的是这样。他说一年换一台什么超跑，500万起跳，一年换一台。啊，这种日子挥霍惯了嘛，挥霍完了3-5年的就挥霍完了，他回来有命回来还好，他太太在做那个，所以然后这个老公呢就做那种零死薪水三十万啊，银幕30万，老婆30万，然后他3万，然后呢老公呢正义魔人，每次就怀疑他老婆的工作公司呢在搞鬼，为什么每次都赚？一定有问题。那老婆就说：“没你想啊，我们很行啊，你是怎样？你是认为我都该听你的吗？那美国女人也很凶悍啊，我都该听你的吗？你以为我薪水是你的10倍是搞假的吗？哇，那个正义王听了又吼，他觉得我的正义才是有价值的，他把这个家庭斗争也放进来了，你看真苦哦，
全世界就是苦这一类的，全世界都在夫妻就在苦这一类的，老婆太会赚，老公呢用价值观判定他老婆赚的钱 dirty 不够干净，他老婆说你给我小心一点，你把我这个话给吞回去，不然我跟你没完没了这样。然后电影就演下一幕是怎样，下一幕很搞笑。当然这个跟我们水战都有关的，那下一幕是怎样？下一幕是这个男的，我说这个主角正义魔人怎样？嘴巴被一条毛巾啊绑住，绑在哪里？绑在床上，绑死。手呢被绑住，绑在上面，这样绑住。脚呢也被捆死，只穿一条内裤。当然这没有什么色情啊，都穿着内裤。然后电影的镜头就演，来一只高跟鞋直接踩到他胸口上，然后那高跟鞋在往上飘呢，看起来没穿裤子，有了，是一穿条黑丝袜，很性感那个样子。哦，有一个女的拿条鞭，在鞭打他，还有拿那个什么那个蜡烛在滴他，啊，好痛好痛啊这样。然后说驯服我，那个女的就骂他，说驯服我，啊，我驯服我这样。谁？那就是他老婆，在老婆还对他做心理咨商，用什么呢？用极强大的方法在虐待她老公，她老公觉得这样才舒服。为什么？因为她做正义魔人，专门在磨别人的，她现在被磨看看，她才会 relax 下来。结果呢，那次没有 relax，为什么？因为她把那个人害死了，她觉得她把那个人害死，她老婆说啊，算了。那你也不能投入，你还在老想你的工作，那别玩了，就把那个鞭丢在他脸上，走吧，别玩。他就很沮丧，表示那个正义魔人在私下的生活也是这么个沮丧法。这个美国电影演得很接地气，你懂吗？他这样演是很接地气，意思就是说，那个光鲜亮丽的家伙回到家里还是一条狗，是那种感觉，还是很惨，活得这么惨，面对压力还是这么惨，这样。这对照起台湾演的就太小儿科了，我是真的是这种文化使然，就释放不出那个情绪出来。美国他在演这个时候，他们都完全就比较接这个地气。其实接地气有什么好处？他就会释放啊，释放人的情绪啊。他越接地气，就越释放观众的情绪啊。这就是他整个社会在进行疗愈的过程，你懂吗？所以我常说，我说演艺人员其实他是具有疗愈功能。你只要你好好的把生命的意义投入去演的话就好，是这样。当然，美国也有类似泡沫八点档很瞎掰的那种，也有。但是呢，更深层一点呢，我们看到就是说，他的气势跟深度，跟面对问题讨论的事情的深度，跟企图心。台湾也好，或者我部分看到大陆的影集也好，就没有那么高的企图跟认识，这就是文化使然，还需要在更深刻，要好的导演更深刻，更有胆识，他才能去面对这种问题。那这个我在讲这个是什么？就在讲人的忏悔心。我讲这个说，他作为一个好像是对的事情，但最终他也怀疑到底对不对。然后他居然要动用到，因为他没有宗教信仰，只好动用到他老婆的那种心理諮商，那种用一种很逆向的方式去表达。这个影集完全没有要演那个色情，他是在用，他们是夫妻啊，所以怎么做都很正当啊，对不对啊？那么在做这件事情，就表示说，你看他的压力可以压力到这么大，那这就对了。我们如果在忏悔的过程当中，我们没有去很深刻的接地气的看看我是谁，那个忏悔难以成就。在整个水忏呢，它在表达一种很明白的、很白话的那些恶，但终究是古人嘛，他写的就是带着带过那个样子。所以要把水忏拜好的人，必须是理解他的文的内容，而且专有名词那些什么一怎么样，二怎么样，三怎么样，那个的，那知道一下就好，因为那对你可能太生疏，而且不是那么接地气。你只要抓住
他当中的杀盗淫贪嗔痴，或者是恶口两舌绮语妄语，这一类的作为当中啊，你深入一点、两点、三点某一些内容，你的主要情绪，比如说嗔，有人特别对嗔没办法，有人对贪特别没办法，有人是贪钱，有人贪名，有人贪情，有人贪色，这你各个不同。那么在水忏当中，不可能他所说的所有的过失都是你的过失，不可能。所以要把忏拜好的话，最好的方法是什么？看他的内容，然后专注于他提到的某一些打动你的心，那很重要。前天呢，我有外甥女啊，啊，不是侄女，侄女，我弟弟的女儿，应该叫侄女。她因为她是这么说了，我也觉得稍堪安慰了。因为这个侄女哦，很天才啊，这个也学，那个也学，那个也学，学学学。她还曾经学到怎样？学到紫微斗数，去跟人家网路上帮人家算命赚钱呢。她还干过这种事。后来呢，她不干了，不干了，把这些书都收回来，然后招学生来教，然后整套书就交给她，然后就一波交接，她就跑去某个寺院参加。我们说大专营，然后回来的时候在那边跟我讲啊，他多感动啊，哪个师父哦，他觉得崇拜他的不得了。啊，其实那都是小女生搞不清楚啊，他那个师父一听就知道是菜鸟一个，他只是装模作样去骗这些小孩而已，但也必须要这样啊。啊，这些小孩就被骗得一愣愣的这样子。然后我知道他那时候跟我讲啊，他非那里出家不可啦。我说我再想一想啊。慢慢长大就知道了。那最近呢，看我一直在等他，要不就是被骗到去出家，要不就是没被骗成功，那继续在流浪天涯。哎，果然是后者，他继续在流浪天涯。不过呢，他就讲了一句话，他就说啊，因为我的关系，所以他对佛教特别的用心去接受了，去接触了。到目前为止呢，他还没有打算要换题目，因为他换题目换太多了，一下子养鱼，一下弄花，一下做雕刻，一下写字，一下算命，一下学英文，一下学日文，看起来没有一样学完成的。但是呢，他就是换来换去，我常常听他这样讲，哦，现在都已经快30了，20多了，是这样，那怎么办呢？他就跟我讲了一件事，他说，他以那个时候来，他没有跟我讲这样。但是这次就居然就跟我讲，他说，这个不知道是那一次还是后来他去参加，我不知道。他说有一次拜忏的时候呢，师父就跟他讲，每一个人都有罪，每一个人呢都要好好的忏悔这样子。他就觉得很不爽，说我哪有什么罪，为什么叫我就要哭出来啊，我都哭不出来啊，你就有点逼我。年轻人这种反应是对的。本来觉得我没怎样啊，我又不是信基督教，说我有原罪啊。天主教原罪还在，基督教的原罪已经被赦免了，这是天主教跟基督教最大的差别在这里。所以基督教只信，大部分只信，重点在新约，不会在旧约上。天主教还重点会在旧约，所以天主教才会有圣母玛利亚，还有圣父啦这一类的，还有道德这一类的。就基督教来说，都被赦免了，道德只有基督讲的话是唯一。所以那天主教认为赦免的事情还没发生，哇，这个分歧可大了。我还是这样有这个分歧，然后不谈了。那无论如何，佛教徒也有原罪的想法，类似的想法，就是我们有无明，无明一定造恶，无量劫以来一定有过失。但这种过失对年轻人来讲，一下子要他接受，他就搞不清楚，是这样。那具体他怎么说？他只是带了一下子而已，他就说觉得有点不相应这样。我倒是觉得了，年轻人也不要什么都一下子相应了，可以，他这个想法也可以。啊，这个就刚好今天我们提到忏悔。你到底相不相应？以你们这些这个，像你还是年轻的，有年纪大的，年纪大了大概就自己知道说啊，是我有罪。年轻人就不太会觉得我有什么罪啊？我小时候出家，我到现在我都吃素，我也没吃素，我胎里素，我有什么罪？甚至于有的还会这样想。
其实这就是要接地气，也就是整个水忏当中在拜的过程呢，有人问我说：“那拜的那么索然无味？”我说：“怎么会索然无味？我觉得看的每一个地方，很多地方我都看起来都叫心惊肉跳。”他说：“怎么会？”我说：“不会吗？你看都说的都不是我们会犯错的地方，有吗？你看差那么多啊，这样懂吗？”基本上你也不能假装很恐怖，那一点用处都没有。你不能这样，你必须真正打动你自己，说：“哎呀，真的耶，哇哩嘞，他说的就是我就是那样，或者是我比他还惨。”你必那种感觉才会有那个忏悔的 feel。虚脑上为什么去朝四大名山？他说一句话，他说：“我生下来我是一个肉球，就是其实就是那个胎衣包着了，整个出来理论上应该破嘛，对不对？破了出来，他不是他整个包了出来。他们说生了一个怪物，他妈妈也因为这样子呢，精神也受打击，情绪受打击，同时这样子整个一出来，一定更辛苦，对吧？”所以他妈妈就受伤很大，应该可能有感染或怎样。那没生下没多久，妈妈死了，他觉得他自己业障重，就是因为他这样子生了才出生，妈妈死，不是妈妈不怀疑他的话不会死，妈妈是不是不怀疑他就不会死？这个没办法讨论。但妈妈因为怀了他就生下来没多久死，这算不算是因为他这样才死？其实有时候也很复杂。但是他愿意这样相信，他就觉得很过不去。他想要怎么样？他想要拜四大名山，以功德回向母亲。后来在他拜的过程当中，是看到瑞相，看到妈妈现很好的天人身来跟他讲谢谢，然后就这样投，就可能就好散，很极为善处的地方。这样，那这些就是属于的我。你看，他就这么单纯的妈妈生他，他就觉得有罪了，对不对？是不是这样子啊？那我们呢？我们之所以不能够像他老人家这么修行，就是那个惭耻愧心没有嘛？他惭愧心就很强大嘛，他就做得来，惭愧心就做得来。所以惭愧心可以引发很强大的修行，但必须是正确引发。什么叫正确引发呢？他是向道上会才可以。他如果不是向道上会，他就变成内逼、愤怒，对自己愤怒都不一定对。藕益大师说，贪嗔痴即是戒定慧，不，圆觉经也这么说了。他是说，让你的贪嗔痴产生修道的力量，那是指的说，我过错了，我对自己呢？的懦弱起嗔，对自己的得少为足起贪，对治得少为足啊！你念佛啊，今天念1000声够了，很多了，这样不够，要起贪，要念个10000，对自己的懦弱起嗔，意思是说，哎呀，这个今天很累啊，明天还要起来啊，算了啦，身体顾好还是比较重要。这就懦弱，哎，不行，这身体这不用功啊，那么怎么样？我一定要把它搞定，好，这就起嗔，不让自己的懦弱得逞。他讲的是这个意思，所以说贪嗔痴都可以拿来作为助道之源。他在讲这个，那就是向道上会，对吧？一样道理，你对于忏悔也是分两种，一种是怎样？一种就啊，我错了，我错啊，越错越想错，越羸弱。懂吗？我错了啊！我错，我不行啊！我差劲了，我好烂啊！我更不是人了！哇！那搞了半天，这个人那就没人修行了，对不对？那累，这在经上，那我常引用这句话。那龙树菩萨说：“悔见入心，坚不可拔。”那个后悔的剑刺进去，我当时为什么这样？我为什么这样？我真不是人！我完了！我还能做什么？一天到晚想这个，啊，错了就错了吗？你应该往对的方向去嘛！悔见入心，悔见入心，坚不可拔，坚固到拔不出来，这样那剑的倒钩嘛。
坚不可怕，这样子也不行。所以忏悔要知道，它是要正向的升起光明勇悍，修改过去，发愿未来，不是叫你在那里啊，哎呀，我好差，我不行了，不是这样。可是呢，我刚刚不讲到一句话，我说我看呢也会心惊肉战，心惊肉战不是在累，内心的累不是，是说哎呦，看那样子地狱我也有份哦。进来，进来，进，进，赶快，赶快，这次好好忏一下，好好忏除一下，是这个意思，这样懂吗？所以心惊肉战不是，也不是完全不可以，就恐惧不是不可以，适当的恐惧引发精进心，就是惧怕堕地狱，所以精进不止，这是可以的，这样了解吗？所以拜水忏梁皇是应该用这样子的态度。用这个摆度啊，去摆啊。那再来就是水忏，当然发起的原因，我们已经讲 N 次了哈。那原则上就是啊，迦楼迦尊者示现一个老病比丘啊，那么到那个悟达国师当年叫做支玄沙弥啊住的庙，显然就是要帮助他的。为什么呢？因为当时呢，这个元案长晁错是吧？是不是？啊，原案长晁错的时候，那个原案其实就是后来他觉得不对了。当生原案当生哦，这个东汉初年的时候啊，他就已经怎么样？出家了，好，就出家去了。因为他斩了晁错之后，他内心也难过，因为他们是同班同学，就是斗争。斗争那个什么，斗争那个身份啊、哦，因为两个人都在皇帝面前争宠，好、哦、这样。那晁错主张什么呢？主张要汰除这些对当今皇帝不怎么样，不支持的这些外戚跟内戚都算在内。外戚内戚就是说那些母亲辈的或父亲辈的这些诸侯，他觉得呢应该怎么样？应该拔掉他们的兵权。结果，这个有七个国王嘛，就是皇帝的那种兄弟堂兄弟之类的，预先消息透露，这古代这个保密这件事情做的不是挺好。哦，因为那个密文都是这样卷在那里，也没有密封，被偷看很容易就被预先知道。就是说，根本你还没有发兵去拔人家的兵，人家已经集结起来了。你们要拔我们这几个，我们这几个集结起来攻你的这个首都。这个时候，他们叫嚣就是说，把献这个计的晁错。给腰斩，皇帝这个皇帝是很糟啊！人家是为你献计，你没有保密就算了，没保密还害得你们自己现在遭这个殃，这是你自己没搞对啊，是不？这么重要的事情你怎么没保密呢？然后现在他居然举棋不定，你看看，这还有什么好举棋不定的？这样你要是真的要斩他的话，那你这个人家以后谁敢献计？所以他举棋不定，他也不敢斩首示众啊，来谢罪，他也不敢。袁盎家到抓到机会，他就跟皇帝讲说：“对啊，就他干啊，不斩他我们会灭。”啊，皇帝就是要有人帮腔嘛。啊，这么一帮腔之后，他就不讲话。啊，这不讲话就意味着什么？意味着默许你去做这个事。你知道袁盎多狠，你知道吗？晁错出门的时候是穿着官服出来的，这段文你都没讲到，够狠的。穿着官服意味着什么？皇帝没打招呼，没有打招呼，连让他对家人说个告假都没有，连给个罪名都没有，还穿着官服啊？你知道？有了罪名，你就不能穿官服了。
这古来的考据有考出来。那么这件事情自古以来就是历史学家叫两面斗争，有的认为晁错对，有人认为袁盎对，有的认为皇帝不对，有人认为皇帝不得已，必须要这样，这永远无解，看起来是这样。但是呢，最衰的是晁错，他穿了朝服，一出门之后，警备总部，现在讲的就是警备总部，袁盎呢拿了皇帝的命令，开着警备总部的部队，也不叫部队，就是警备总部的人是武装的哦，警备嘛，他是有武力的，就从家门把他带走，没进朝廷，没有让他跟皇帝再讲半句话，直接斩于东市。哇，这次做的太过了。后代的史学家认为说，这个这么大的事情他敢这么干，一定是密谋好。换句话说，皇帝脱不了干系，够狠吧？自古以来政治这么狠，所以我就说民主很烂，但是呢，好歹这种事情不至于做到这么绝，就是因为大家用选票来看。那当年没有媒体，都是事后偷写，这些事情都不能讲的。你想想看，他一出门穿的朝服，把他直接送进东市斩，东市啊，就是市场东边的市场，那是人来人往最多的地方，在那个地方斩首示众，连他一句抗辩都没有，这也太过了。能够做这个事的，一定是要皇帝同意的，对吧？那晁错太狠，袁盎呢自己后来被舆论骂到不行，舆论终究还是有舆论，没有媒体但有舆论，人家看到他了就会你很红哦，你连自己的好同学同班同学你可以下这种重手，大家心里就是这样讲，那不能讲啊。护持生命电视台，邮政话拨，户名，财团法人生命传播文化置业基金会，话拨账号19965232，19965232，银行账号，银行代号土地银行005，账号012-001-197-388，012-001-197-388，传播佛法，救护生命。慈悲置业云林观音讲堂举办八关斋戒暨大悲忏法会，恭请慧泰和尚主法，日期4月30日星期日，时间上午9点开始，地点云林观音讲堂，云林县虎尾镇新南里竹围60-3号李斯特加油站后面，洽询电话05-633-1565，敬请与慧菩萨做好防护措施，并保持社交距离。慈悲置业花莲分会陈真法会布置机动义工、值班义工、半日班、环保组义工、香灯组义工、行政人员，共同发心来陪福。地点花莲中心，花莲市建国路160号。电话03-831-1673，03-831-1673，敬请与慧菩萨全程配合防疫保护措施。今生红眼睛，前世另习火光明。哇，眼睛好红，好吓人！先生，你还好吧？要不要看下医生？浪费油灯，收起来，这样路人看不到路。不失光明，心流光明。明天是六斋日，
为四天王视察人间善恶之日，劝请大众持守八关斋戒。阿弥陀佛。